看到这个短片以后，我们会想到很多哈，特别是很多今天晚上很多年轻人，因为这个片子告诉了我们原来一些想都想不到的事情，就像我过去一样，我们想这想那，想事业、学业、家庭、婚姻、人生，但是从来没有想到过我会找到神，会成为一个基督徒，啊，会有信仰。这个，我发现神在找到人的时候，或者人找到神的时候，都是出人意料的时候，啊，都是在我们生活中不期而遇的时候，啊，这个我想，其实人人都需要神。我们在不认识他的时候，我们不知道这一点；一旦我们认识了神以后，我们才恍然大悟，哦，原来我缺乏的就是你，因为我们。在奋斗的过程中，我们追求学业，追求财富，追求爱情，啊，我们追求很多东西，但是其实每一样东西到最后都不能让我们得到满足，我们心里边总是有一个洞没有办法填满，所以直到我们认识神以后，他突然发现，哦，我找的就是你。有时候我们离开家去上班、去上学的时候。我们心里边会有一种感觉，哎，我还缺点什么，我丢了点什么，我还需要点什么，但是你想不起来是什么。啊，等你碰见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你才突然发现，哦，我需要的就是这支笔呀，我需要的就是这个钱包啊，就是这个书包啊，你才发现，其实我们对神也是这样，人人都需要神，所以在座的每一位朋友，你千万不要说我不需要。我凭我自己就可以了。其实我们人自己是多么软弱呀，啊，多么脆弱呀，啊，我们经不起一点打击，啊，我们的生命可以在一秒钟就不见了，真的。所以人千万不要自以为自己是救世主，就像我们从小唱的那个，国际歌是吧？从来就没有救世主，要创造幸福全靠我自己。其实人生的历练，让我们慢慢就会知道，我们需要神，每个人都需要，因为在人间，啊，在人间，我们需有几样东西是我们每个人都需要的，一个就是爱，人人都需要爱，但是在人间却找不到真正的爱，就像这些小留学生们，啊，他们正是天真烂漫的时候。正是寻找爱情的时候，可是多少人迷失在爱情里，啊，多少人被爱所伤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我们人间的爱已经不是那个真正的爱，都是被罪污染了的爱，啊，我就想到，我们在大陆的时候，喜欢听邓丽君唱的一首歌，叫什么？问我爱你有多深？月亮代表我的心，那个信了耶稣以后，我才体会到这个歌词啊，这个歌词写得很讽刺的，说我多爱你啊，我就像月亮一样爱你。那月亮是初一十五不一样啊，那个十五的时候好圆呢，啊，那个然后到了月初的时候好尖呢，到最后还没了。我就想这歌谁写的，还真是讽刺，所以这歌你以后你们千万别唱了哈。不过这歌真的是人间爱情的写照，啊，我们人间的爱其实都是自私的，啊，都是自我中心的，啊，都是为了使自己高兴，啊，自己得益处，而且要回报的，啊，我爱你，你必须爱我的，所以人间的爱造成很多的悲剧。那么人间有没有真爱？除了我们小时候在母亲怀里享受的那个爱以外，等我们长大了，在社会上有没有真爱？恐怕我们很多人都会说没有，全是交换，对不对？全是利益，啊，全是变化的，没有永远不变的，没有。但是我信了耶稣以后，我才知道为什么耶稣这个木匠的儿子。这个拿撒勒这个小镇里边，生在马槽里，没有进过学堂
30多岁就被钉在十字架上，这么一个人能够征服亿万人的心，从耶路撒冷传遍欧洲，传到美洲，传到亚洲，传到中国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有真爱。他从天上来到人间，他带着上帝的爱，就是宇宙造物主的爱，创造日月星辰的那一位给我们阳光空气的那一位，借着耶稣来说话，不仅来说话，而且活给我们看。当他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他都说：“父啊，赦免他们，因为他们所做的，他们不晓得。”你看，你杀害他的时候，他还爱着你，还在为你祝福。所以，一个小小的十字架，现在成了人类最伟大的一个标志，就是爱的标志，就是祝福，就是和平。所以，这是为什么我们信耶稣，为什么他能征服亿万人不仅是有知识的、没知识的穷人、富人在位的，或者是老百姓，不管什么人，东方人、西方人、古人、今人。黑人、白人、黄种人，你不管你是什么文化背景的人，不管你是老年人、中年人、青年人，你遇到这种真爱，你都没有办法逃避的，因为你的内心深处渴望的，而在这个世界得不到的，恰恰就是这种真爱。其实你想想，如果这个世界上有这么一份真爱给我，我别的都可以不在乎了，穷点也没关系，富点也没关系，对不对？其他的都没关系，有这么一份真爱，至死不渝的爱，你爱不爱他，他永远爱着你，你错了，他说我饶恕你，对不对？你得罪了他，他却拥抱你。我们多么希望有这种爱，可是我们真的找不到。唯一的一个来源就是上帝，上帝我们也看不见，我们是借着他的儿子耶稣。使我们看见这份爱，所以圣经上说好，从来没有人看见神，唯有这个神怀里的这个独生子耶稣将他表明了出来。所以这是我们人为什么要信耶稣因为他是我们真正的爱。还有我们人生的路上都需要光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常常迷失，常常迷失，我们不知道我们当走什么路。特别是年轻的时候，我现在已经是过来人了哈，我现在越来越头脑清醒，对人生的路看得清楚，但是当我自己年轻的时候，现在回想起来也是迷迷糊糊的，所以我常常想，哎，等我不迷糊了，已经人生的路走了差不多了，我多么盼望我在年轻的时候就不迷糊，就走得很正，很稳。少走弯路，少走那个痛苦的路，但是不行啊！我发现年轻人呢，他就是莽莽撞撞，不管是对爱、对学业、对工作、对自己的身体、对自己的友情，各方面都是瞎碰瞎撞。但是我就真的发现，信了耶稣的不一样。什么叫光？光就是神的话，神的引导，让你这个路看得清楚。所以圣经上说，上帝的话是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光就是让我们脱离黑暗，让我们不跌倒，不绊倒。像我的女儿哈，她4岁到美国，然后一直在教会里长大，教会的幼稚园呢，主日学呀，教会的主日崇拜。那后来，上哈佛上了4年，然后现在毕业了1年多了。在这一个孩子身上，我就看到了一点：当你把孩子交给神的时候，神是他人生的光。我们做父母的不是光，我们做父母的老挡着光，我们做父母的老给他黑暗。真的，很多做父母的给孩子心灵深处投上阴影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贪心，孩子也贪心你们打架，孩子心里边从小就没有家庭的那个温馨。对不对？逼着孩子读书，好强，让孩子从小就有压力。我们做父母的根本不是光，我们自己都需要光，对不对？所以要把孩子交给神，神才是光。你交给神以后，神永远与他同在。而且圣经上的话真好，圣经上的话全是
引导人走正路的。所以在他在读大学四年当中，他们有那个教会的团契查经小组，从来没有中断过，我的女儿。所以等他们大学毕业的时候，我去参加毕业典礼，为他们这个团契这些小孩子们祷告，我真的一边祷告我一边流泪。感谢神，在哈佛那个很自由化的校园里，你知道那个哈佛的同性恋是很多的啊，我女儿的教授有好几个是同性恋啊，但是这些有信仰的学生他们在一起啊，读圣经唱诗赞美神祷告，哎，他们就不失败不失落啊，他们这四年很健康的走过来啊，从来没有离开神。所以我真的感谢神，他是他们的光啊，是人生路上的光啊。还有我们人都需要真正的水真正的粮，因为我们人呐，追求吃啊喝呀，但是吃了又饿喝了又渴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追求钱呐，挣了钱以为就幸福了，结果没有发现挣了钱反而更苦恼了，这钱怎么个分法啊？这个钱人家的这不是正路了，还心里边不平安。很多的事情啊，成了功就好了，毕业就好了，结了婚就好了，我们人生常常给自己很多的这种幻想，什么什么就好了，结果到了那儿更不好了，结了婚更不好了，毕了业更艰难了，对不对？说有个孩子就好了，有了孩子累死了，最后是死了就好了啊，那真的那就好了。但是你别忘了，死了以后一见地狱的门口更不好了。所以我们人生什么是真正满足我们饥渴的东西，只有神。真的，耶稣说我是从天上降下来那个生命的粮啊，凡是到我这里来的就不再饿。他说他是真正的活水，喝了他这个水就永远不再渴。这是我自己亲身的体会啊。我以前追求知识，我是学哲学的啊，这个想做哲学家思想家，想自己创立哲学门派啊，结果自己都救不了自己啊，因为这些东西不能满足你的生命的需要。你发现了没有啊，越是有知识的人呢越糊涂啊，越狭窄越容易自杀。我学哲学，好多哲学家自杀，你们知道了？还有文学家，像什么三毛啊，杰克伦敦呢、啊，什么海明威啊，都自杀。还有一些思想家就疯了，像尼采呀、叔本华这些都疯了。但是你很少看到一个农民自杀、啊、疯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脑子很简单。所以这个什么是能满足我们需要的，不也不是知识。所以这些学生们到海外来求知来求学哦，他们找到上帝，这是最大的祝福，真的，这是最大的祝福。这个上帝是我们随时的出路。人生会有很多困境啊，啊，你不管是少年、青年、中年、老年，你在人生的每一个阶段，你都会有你的困境，困境，啊，年轻的时候是爱情的困境，啊，伤心死了。我们老年人一看就说你啥伤心的，啊，年纪轻轻的伤什么心的？哎，对他来说要死要活的。到了中年有中年危机，到老年病魔缠身，都有这个困境。出路在哪里？我们人生好多时候因为没有出路，我们陷入绝境。陷入绝境有几个选择，我们怎么选择呢？杀人，像好多情杀呀，杀人。有的人没胆量杀人就自杀吧，啊，有的人连自杀的勇气都没有，也不敢杀人，也没有勇气自杀，得忧郁症。忧郁症就是憋出来的啊。还有年轻的时候压力太大，等老年了的时候就是老年痴呆症啊。没有出路。我信了耶稣以后，我就发现神是人的出路。什么叫神？神就是人随时的帮助，人的尽头是神的开头。就是当你人走得无路可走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神在前边在迎接你。什么时候你还觉得你有路，神不管你啊，你觉得你很行，神不管你。什么时候你说神呐，我不行了，我需要你，他就立刻在你身边帮助你。
你像我这个脾气啊，爆发的时候，真的像我你们在座的弟兄姐妹、基督徒听过我的见证的。我跟我太太打架的时候，真是那不得了。我就是我不敢杀人啊，但是我敢烧房子啊，我敢把我太太最喜欢什么我就砸什么，伤她的心呐。我就是不伤她的肉体，但是我借着伤害她喜欢的东西来伤害她的心。多可恶啊！啊，为什么这样？因为我没有出路，我那个脾气来了，我不发不行啊！他是我的主啊，我是他的奴隶呀、啊。所以圣经上说，所有犯罪的都是罪的奴隶，什么意思？你的罪来了，你不能不犯，你没有出路。那我跟我太太面对面，他学经济学，我学哲学，啊，我们就讨论，讨论来讨论去没用，过了几个星期又发作一次。那信了耶稣，我发现我有了出路。什么出路？每当我觉得我自己难以控制的时候，我自己到房间里关上门去祷告。很奇妙，一祷告，神就来安慰我。神是很神奇的，你们千万记住这一点哈。神之为神，一定是很神奇的。什么叫神奇啊？就是你测不透，你也不明白为什么一祷告就平安，为什么一祷告就没气儿了。啊，就是不生气了，不是死了哈，啊，一祷告就平和了。你看刚才这个电影里边有些小年轻人，他们的这些年轻学生，哎，他们一祷告心情就好了。本来失恋了，被男友抛弃了，恨得咬牙切齿，就只要一祷告没事儿了，你去你的吧，我去传福音发单张去。神真是很神奇，所以朋友们千万不要把神呢当成是一个你可以理解的对象，那他就不神了。你能理解他还神吗？你把他研究透了，他还神吗？你神了，你把神都研究透了，你不神了吗？啊，所以要把神当神看，这是你蒙祝福的最重要的一个条件，就是你把神当神看，就好像你把你父亲当父亲看，别把父亲当儿子看。对不对？啊，你把宇宙的创造者当做创造者来看，他就可以帮助你摆正了位置，名不正言不顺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我们看到耶稣是我的出路，啊，也是我太太的出路，啊，当他有问题的时候，他一祷告，他就变好。我女儿的出路，我女儿有时候 teenager 的时候不听话，我对她最大的一个惩罚就是你去祷告，哎，她一祷告回来就好。特别神奇，父母管不了他啊，那上帝能管他，用什么？用灵啊，用神奇的力量。我们说神之为神，很神奇的，很神奇的。所以，我们这一生当中，如果你这一生当中没有一个祷告的权柄，你从来不懂得向神祷告，遇到多大的重担你自己担着，啊，遇到多孤苦伶仃的时候，没有人来安慰你，你受了伤害。啊，你自己忍着，你这辈子真是苦啊，真是苦。神是我们随时的出路，不管你在什么情况下，你只要跪到他面前，啊，向他祷告，他都会给你力量，给你平安。所以我想，我们每个人都需要神。